梧桐，你没事吧？梧桐，梧桐，梧桐，你怎么了？蓉蓉，那就好吗？可以是可以，但是需要换心脏。妈妈，换我的吧，毕竟我是姐姐。你确定吗？要知道，我确定。那好吧，九宝转出又有理。姐姐的心脏给你了。你为什么骗我的疼痛？我爱不开，我爱不开。你不是一直嫌弃姐姐吗？给我。我想喝可乐。不信，可以让给妹妹吗？算了，喝过的我不要。我先来后到哦，我讨厌你们。妹妹，你怎么哭了？姐姐，爸比，掉了不能吃吧？掉地上小孩不能吃，男人不能吃，谁能吃？老年人吃。啊，对了，走。五千。这个。这一根不能吃。为啥呀？这根掉地上了。你吃这个。哦。小五兰吃热狗。三哥真好。小五，味道还可以吧？嗯，不错不错。有没有啥特别的味道？嗯，是爱的味道。咦，有没有灰的味道呀？神经。那有。难道不好啦？你不会怪我吧？被发现了。嗯，老板做的时候没洗干净。没事，我去睡觉了。嘿，我遥控器去哪里了？你喊他呀，看看他在哪。你怎么跟妈妈说话的？没礼貌。你平时不也这样对梧桐说话的吗？妈咪，我那套新校服嘞。你打电话问问他在哪儿。妈咪，这个人哪？扔我床上去，去吧，把菜端过去。端哪儿呀？你看看谁家没吃饭，给他端过去。端冰箱啊！妈咪，我零食呢？你多喊他几声，他就出来了。妈咪，你在拖地呀？没有，我在玩呢。妈咪，我曾经多么希望你能好好说话。你想不想让你妈咪以后好好说话？想。下次她问你，你就学她说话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我要给她上一课。妈咪，你要出门呐？妈妈要出去忙，回来给你带蛋糕。妈妈万岁！送你一朵小红花，开在你昨天新长的枝桠。妈咪，那你学我手办，你怎么还学坏了？我也不是故意的。真没有，啥也不是。不是，你要的是冰，我要的是番茄味的。啊，我记错了，不吃了。小五，你连相都买不好，能不能认真一点？玩游戏，玩游戏，我认了，都坏掉了，都坏掉了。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我已经离开了。对不起，我什么都做不好，惹你们不开心。希望我的离开能让你们开心。你想个办法给他治治。对，不让他吃零食。你打我干嘛？我说的是他的脚臭。不信，上。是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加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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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加油。蓉蓉，你上，看我的。加油，加油。唐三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哎呦我的妈！看来只能我出手了。哇，你别笑！妈咪，你干什么？你笑笑，我不是说吗？你俩干啥？你脚好臭啊，臭脸了。放屁，我脚可香了，让我来。对于唐三，上一课。
你看这个视频好好笑。小虎你干嘛？这视频可有意思了。你怎么进来了？我在上厕所啊。你看啊，你快出去。你看这个视频太搞笑了。你有毛病吧你。你实在没事干，你找个方向啊。那好吧，不打扰你了，祝你坏事美好。我的天，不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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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动！不同，你怎么了？龙阿姨，外面现在全是外星人啊！我们一定要注意啊！哦，知道了，喝可乐。哦，你怎么敢想打我？龙阿姨根本不让我喝可乐。哼，果然是外星人。什么玩意儿？武藤，你踢我干嘛？武器，你躲在窗帘后面干嘛？这样外星人就看不到我了。武器，我最喜欢干什么？你不是最喜欢捡我玩的东西吗？你快过来，我们家被外星人占领了。好。别动，我是妈咪。对哦，这边有两个妈咪呀。你是谁？怎么和我一模一样？你们到底谁是真的？说，我才是真的。三哥，可以喝可乐吗？可以，但是只能喝一瓶哦。好嘞，三哥，我可以喝可乐吗？你刚刚不是问过了吗？没有啊，我刚进来。三哥，我能喝可乐吗？又来，这都第三次了。你喝糊涂了吧？我才来呀。喝喝喝，去吧。看你一会儿怎么狡辩。三哥，我能喝可乐吗？这次我可有证据了。你看。你让我看啥？可以喝了吗？可以可以。牛肉肉，你看到小五进我房间了吗？没有。耶！三哥，我可以喝可乐吗？小五，信不信我会读心术？你不顺畅你会死啊！啊！你随便写个数字，我都知道多少。哦、行，那你转过去点，不许看。我不看。你猜吧。45。服不服？不服再来。来就来，不信。17。不是，是不是我眼睛反光？要不要我教你？我也会。那你来猜。7-18。你们怎么都这么厉害？让宁荣荣教你啊，一把就会了。我们换个位置，换成你来猜。17。这也能猜错？三哥，我们去逛街吧。我看上了一个包包。现在是8点钟，山上乖乖门了。有了，只要这些蜡烛熄灭了，我就可以去。现在都8点了，等它灭了，商场都关门了。那我可不管。有了，灭了，你去了吧。不错，你不能又出去扇他。那行。Apple。这个蜡烛太菜了，我给你换一个。你换什么都没用。看你吊儿郎当，一天没个正经样，天天就知道抱个手机嘎嘎乐。拿过来我看看。还好我提前准备了催眠喷雾。小五知道打游戏比什么都重要。小五今天就要告诉你，打游戏比什么都重要。嗯，小五，你没事吧？你还在这里闪着呢，干嘛？赶紧打游戏！谢谢小五。等等，看你手机没电，给你准备了这么多手机，每一台里面都有限量版全皮肤。谢谢小五。以后你只管打游戏，其他什么都不用你操心。以后你游戏的一切，我都支持你。谢谢小五，我走了，打游戏去了。唐三，才几点就睡觉？游戏上王者了吗？赶紧起来给我打游戏去。